要抱怨你现在的生活环境，你要学会享受它，这样它就会爱上你。我就是你的小太阳，积极要乐观。哈哈哈哈。没事啊，你天天这么干活累吗？这有什么累的，这很平常。你不抱怨现在的生活吗？这有啥好抱怨的，快走吧，猪都饿了。重吗？不重。不重。嗯。你多少斤这个？今天这个10斤左右，今天我没割多少。谢谢。送你一根南瓜。